立柱外面没有标识清楚它的材质。好，陈先生，我们开门见山。如果你能够早一点拿出这种水准的设计稿，我们就不用浪费那么多时间了。 可是那拳还是要挨的，对吧？当然，我跟博尔真的只是朋友，没错，他说他喜欢我，可我也说了我不喜欢他呀，总不能这也是我的错吧？先不要把自己想的这么优秀，中国有句老话叫做“情人眼里出西施”，我不知道在他的眼里你哪儿好。坦白讲，虽然我这次。 认同了你的设计，但并不代表我认同了你的人品，明白吗？这个您放心，我和博尔现在只是工作关系，我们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那最好，好了，我们会认真的回去研究，如果有了新的消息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嗯，再见。 陈先生，还有一句话我要送给你，作为一个男人。 如果今后出现了问题，我希望你能够自己解决。你真相信他说的话？我多么想把他退掉，你知道吗？真的不错啊，好，你看看。 这么高兴啊？没什么。我今天啊，路过药店的时候给你买了这个，怕你走路不方便，试试。这用不着这么兴师动众的，我脚都快好了，用不上这个。啊，那行，行。要不我试试？ 还说你不需要这个，也还行啊，走着挺顺手的。还行吗？挺好，谢谢啊。今天怎么这么客气啊？是不是下午又偷跑出去干了什么坏事儿，怕我说你？你胡说什么呀？我又不是博儿，我怕你。啊。那下午去哪儿了？我能去哪儿？我就随便走走啊。 你看这个脚都消肿了，促进血液循环，你这点医学常识都不懂啊！夏北，秦英素，你是不是不想跟江家混了你？我怎么了？你还反问我？鲁生生要借咱们家别墅拍广告，是你答应的，你凭什么答应啊？那是我跟爸小时候住的地方，那是我的嫁妆，你说啊，你有什么资格答应啊？是我答应的。 怎么了，哥？你就算再袒护他，你应该有个限度吧？那是我的嫁妆，不管怎么样，你也应该跟我说一声。这件事情，我绝对不同意。喂，姐。 你借博儿的别墅拍广告，你怎么没告诉我呀？江家人知道了，哎，我本来说马上就想家的，只告诉你。既然你现在也知道了，我只能求你帮忙了。姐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想着拍广告？再说了，拍广告我能帮你什么忙啊？既然这样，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已经没有钱付医药费了。我也不想找江家要，我现在脚又受伤了，也拍不了广告。
只有你能帮我，不然的话，孩子的医药费就没着落了。不是没钱，你可以跟江村讲啊。江村是孩子的父亲，应该支付医药费啊。我说了，我还没有想好什么时候回去，你就不能听我一次吗？可是博儿不愿意借别墅给你拍广告，那你就去说服他呀。实在不行的话，就去找江村。你不是说江村已经跟以前不一样了？妈，你干嘛呀？喂，喂。 看来姐是真着急了，可我……你给我说清楚，这黄家文是不是不打算付这笔钱了？妈，你还在指望黄家文啊？太不是东西了，不长着钱！哎呦，妈，你别去，我就跟你说了吧，黄家文是指望不上了，现在只有我们靠自己了。我们拿什么靠自己呀？现在江家是回不去了。 你说你怎么能把自己做成现在这样啊？我已经让黄家文预约了鲁生生拍广告的时间，只要我拍完这支广告，就能收到尾款。怎么着也能坚持一段时间了。你脚伤成这样，你拿什么拍广告啊？是不是又让那个霍之替你去啊？只有他能帮我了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妈，你放心吧，我会带着孩子回江家的。这个霍之只不过是我的替身而已。 应诉我，应诉，你就作吧你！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。马杰，马杰，该你赔了。什么事啊，先生？太太出去了。哦，一大早就出去了。什么时候回来？没说啊。 问一嘴就好了。以前英素一出去就是一天，你也没问过呀。是吗？现在不一样了，他腿受伤了，万一在外面摔了怎么办？哦，回来了。哎呦，英素，你回来了。你去哪儿了？怎么给你打电话也不接呀？可能没听见吧。 我出去谈了点事儿，广告的事儿吗？可能你要拒绝对方了。为什么？这种别墅是爸送给博二的，我昨天跟博二聊了很久，可是他不同意。而且我也想了，爸不喜欢你做模特，正好你的腿受伤了，就此作罢吧，补偿金我来负责。不行，这个广告我一定要拍。为什么？因为。 我答应人家了呀，我不能说话不算数。你可能把这件事情想得太复杂了，也太严重了。我觉得只要赔偿金可以的话，他们应该没有问题。你的意思是我别把自己想得太重要是吧？所有的事情你们江家都可以用钱解决是吗？你以前也是对我这种态度吧，所以我们才会关系不好。我没有那个意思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们俩关系不好？ 我可以问别人呀，总之就算秦英素嫁进了江家，但她还是有人身自由的吧？我要拍这个广告，你不能阻止我。好，那博二的事儿你自己解决。你以为我想拍什么广告吗？我连拍个照我都觉得不自在呢。 都是为了你老婆和你孩子，你还不帮我忙？行，那我自己去找江波儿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真的要去找江波儿吗？为难死我了！去就去，谁怕谁？ 英素，你烦不烦？
不开门，代表我不想见你，还不停的敲。嗯，福儿，我泡了一杯川宁水果茶，给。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没跟你商量就把别墅借给拍广告的人，是我不对，我跟你道歉。 然后呢？然后，你可不可以把别墅借给我？因为鲁诗诗那边已经定了，现在实在找不到别的地方拍广告。情愫，我情愫，你每次低头示弱，肯定都是有目的的。不过我不是我哥，不是你说两句好话，随便就能蒙混过关的。别墅的事情，不管你怎么说，我都不借。你找不着场地，跟我也有什么关系？ 那你还是放弃吧。我要是不会答应的，我才不要你。帮我办件事儿，今天晚上必须搞定。你来干嘛呀？ 不二那边可能很难妥协，要不要我帮你找一个别的百事场地？你不是说不想让我拍广告吗？我想过了，即便你是姜太太，你也有权利选择你喜欢做的事情。如果拍广告可以让你开心，我不再拒绝。嗯，那我就先跟不二说说，如果实在不行，实在不行你就来找我，你这个老公还是有点用的，早点休息。 姐，哎，我还是不行。你看我平常连拍照片都不会，哪会拍广告呀？哎，你还是回来吧。我跟你说，这次拍摄的工作人员对我都非常熟悉，万一弄不好就露馅了。你是我妹妹，咱俩差不多，就随便摆几个 pose 就行了。咱俩怎么能差不多呢？鲁生生珠宝要的是展示女人的 进来干什么呀？这你可怨不了我，你自己没关门。哎呀，我还没画好呢，你出去出去。哟，这是今年法国最流行款，是不是？<笑>我没画完呢。行了，不跟你开玩笑了，赶紧把这妆卸了，重新换一遍，然后再换上一件体面的衣服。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去哪儿？抓紧时间，我在楼下等你。出去。 来了。
经过董事会的正式决定，准备聘用你们建筑设计研究院为我们新酒店的设计。看看合同吧，有什么问题赶紧提出来。嗯。喂，你还真的一行一行的看，你看得很认真吗？我是一个字一个字的看，最好不用来来回回修改，怕给你添麻烦。你现在耍嘴皮的能力快要超过我了是吗？是你先找事儿了好吗？行啊，秦苏，我不借给你别墅，你就缠着我哥去看秀。留两把刷子。你嫂子又怎么惹你了？说到这个事情我就来气，她以为她最近跟我哥关系好，就能在江家为所欲为了，根本都不经我的同意就把我爸给我的别墅借去拍广告，幸亏我及时发现，一口给她回绝。拍不成才好，我还不愿意让她出风头。拍广告？你嫂子是模特啊？小野模一个，根本登不上台面的。嫁到我们江家之后呢，倒是拽了起来。要不是人看在她是江太太的面子上，鲁生生能找她代言？说起来，我倒挺好奇的。都说门当户对啊，你嫂子这种人是怎么嫁进你们江家的？这个事儿我得好好的跟你说一说。3年前的时候，我哥出了一场车祸。你不知道秦英素这个狗屎运是有多好，她恰巧救了我哥。我哥康复之后呢，就一心想着要找她，找到她之后还要娶她。最奇葩的是，我爸竟然也同意我哥把秦英素娶进门。你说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有这样的事情？我当时都快要气死了，拦都拦不住。3年前，车祸？怎么啦？哦，没什么。我也是第一次听说，跟看小说似的。你哥在哪出的车祸？严重吗？好像是在隧道的出口吧，在我哥刚回国不久的时候，当时还挺严重的呢，还上了新闻呢，好多辆车连环相撞。哎，来来来，让我来。小姐，你后背流血了，你没事吧？哎，小姐，小姐！如果真是那场车祸，那你到底是不是活着？哎哎哎哎，想什么呢你？没什么。这么说来，我倒是可以理解你哥了。理解什么？你总说你哥护着你嫂子。你嫂子毕竟救过他，对于一个男人来说，如果连救自己命的女人都照顾不好，内心肯定会不安的。这么说来，你哥算是个好人。哟，你现在是在替我哥说话呀？你忘了我哥揍你的那一拳了？我是就事论事，再说你哥打我也是为了你啊，我理解。哟，陈立生，我没发现你是这么善解人意的人啊。那你也理解理解我呗，你说我怎么就这么喜欢你？你怎么又说回来了？哎，不，我觉得这次你不如退一步。什么退一步？什么意思啊？你哥肯把上海的酒店设计交给我，一大半是看在你的面子上，你为什么就不能看在你哥的面子上，把别墅借给你嫂子，这样也能缓和一下你们之间的关系？我怎么听来听去觉得你这是在拍我哥的马屁呀？你要这么说也行，毕竟你哥是我的甲方啊。你想讨好他的话，凭什么拿我做人情啊？我跟你什么关系啊？我就这么一说，你要不愿意就算了。哎，你现在怎么连玩笑都开不起了？好了好了，大不了我请你吃饭。真的？
假如我把别墅借给秦素的话，这可是好大的一顿饭呢，舍得花钱吗你？行，只要卖了我够你吃的，随便你点。还说不会开玩笑。怎么样，感觉还适应吗？看完以后我觉得更自卑了。不，我还是第一次看这种秀呢。你只是忘了，以前你常来的。要不这么重要的秀，我也不能打个电话马上就坐下，是吧？我也记不得了，说什么的。哎呦，江太太，宋太太，你俩二人世界呀，真是让人羡慕嫉妒恨啊！什么二人世界呀？那个，你车呢？难得跟宋太太见面，一起吃饭怎么样？哎呦，我可不敢耽误你们俩的二人世界。不过啊，我得提醒你，这怀孕了不适合到这种地方来，里面空气差，声音又吵，对胎儿不好。胎儿？什么胎啊？宋太太开玩笑呢，我之前去医院做例行检查，宋太太误会了。哦，你瞧我，就是嘴快。人家可能不想公开呢，嫂子，你非要说出来，瞧人家都不好意思了。这样，什么时候有好消息了，我第一时间通知你。啊，车到了，走吧。刚才宋太太说的话，你别放在心上。我没有生孩子的打算，去医院只不过是检查身体，跟生孩子没有半点关系。我是帮你解围呢，看看你怎么收场。再说了，我们是夫妻，想要孩子很正常。你生什么气啊？你真的有打算生孩子吗？以前呢，我确实是没想过。不过现在想想，孩子也没那么可怕。如果你打算要孩子的话，我没有问题。不管是先结婚再恋爱，还是生了孩子再恋爱，我都可以尊重你。怎么，你想要孩子吗？我很认真的问你呢。我也是很认真的问你呢。你想要孩子吗？行行行，算我问的不对，那我再问一次行吗？那如果你现在有了孩子，你会接受他吗？你不会是有了别人的孩子吗？哎，你胡说什么呀？看哪儿了？啊，我逗你玩呢，跟你开玩笑，你还脸红了？你干嘛？想生孩子就生吧，只要孩子生下来健康可爱。先决条件还不少，生个孩子这哪说得准啊？又要健康又要可爱，万一他生出来有点毛病，那你就不管了？那就治，反正国内治不了就是国外治。哎，是你自己说的有问题，孩子还没生呢，你操着外乡人的心。喂，博尔，真的？哦，太好了，我替你转告他。哎，博尔，谢谢你。怎么了？博尔说愿意把别墅借给你拍广告。为什么？这我还真不知道。不过你们女人也真是奇怪，人家不借给你的时候吧，你们就干着急；借给你了呢，你又问为什么，真的是。那他就没有什么条件？你还真问住我了。要我问问他？哎，别别别！那你替我谢谢他。广告前一天下午就开始不能吃东西了，一定要忍住。
我一跳。你还吓我一跳呢，我以为大半夜家里进贼了呢。你不是明天要去拍广告吗？吃这么多不怕脸肿啊？我实在是太饿了。对不起啊。得了吧，别在我面前装无辜。哥，你不会又让我对你老婆客气点吧？我买了你最喜欢吃的冰激凌。嗯，真的？你都好久没对我这么好了。少吃点，晚上少吃点凉的，对胃不好。嗯，谢谢。大哥晚安。吃完了就睡啊。甜甜甜甜。五二天是没什么的，时间久了你对他好，他会知道的。休息。你怎么给我打那么多电话？喂，博二，我有件事想找你帮忙。什么事儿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有一阿姨啊，想买你们那区的别墅，但目前没有找到在售的，所以她想去你那栋看看户型，不知道方不方便。方便呀，太方便了，这有什么不方便的？她想什么时候来就什么时候来。那明天方便吗？哦，我这阿姨啊，她有点急，她想去你那边看看，如果不行的话，她再换别的地方。明天好像是齐云素要去拍广告。哎呀，不过没事儿，明天我带你们去。反正房子是我的，我看了敢说一个不字儿。谢谢博。别客气了啊。不过，陈林生，我觉得你那句话说的真的还挺对的。我把别墅借给秦素之后，我哥果然对我特别好，还给我买了我最喜欢吃的冰激凌。这个冰激凌是我小时候的味道，现在已经很难找了，他肯定找了特别长时间。那就好了呀，我也希望你和你哥能和平相处，你们毕竟是一家人嘛。好吧，那谢谢你了，我们明天见。特别好奇，你拍广告的时候会是什么样？哎呀，你就别跟我去了，你不是还一堆事儿吗？巧了，我今天正好要去这个老别墅前面的新公寓去考察一下，就当顺路了。真的？真的。那行，那你来开吧。哎呦，我这个技术你也知道，要是上路的话，肯定被路人骂死。好。哎，等等。可是我恐怕不行。要不我给方秘书打电话让他来。哎呀，你就别跟我闹了，你不会是不会开车吧？谁不会开车了？你下来我开。算了算了，我来开吧。不会开车就说呗，又不是什么丢人。那你慢点。出发了。王阿姨，这边。博二，等了好半天了吧？没有，我也刚到不久。
这是王阿姨。啊，王阿姨你好。你好，永生，我是打算给小雅买套房子，可我哪买得起这里的房子啊？没事儿，随便看看，看看又不要钱。啊，没事了，王阿姨，正好里面有一套别墅空着呢，我带你们看看。哎，好，走走。慢点，慢点，不着急。让他，让他，让他。哎，红灯了，红灯了，红灯了！吓死我了，差点闯红灯。你失忆了，连车都不会开了。要不你自己打车吧，我自己慢慢开。啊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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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还是看着你比较踏实啊，你就慢慢开，不着急，大不了我们就迟到，没什么了不起的。你看着我有什么用？你又不会开车。谁说我不会开车了？你会开车，你开啊！我就是不想开，我。不不，你就是不会开。来来来，下车。干嘛？我开。会开车呀？你变灯都不打转向，你脑子有病吗你？我以为你只是不会开车，没想到开车。我告诉你会开车，我就是不爱开车，懂吗？哎，你小心点，又怎么了这是？你说这人是不是有毛病？没到路口呢，他转向也不打灯。中国呀，这交通就是被他们弄乱的。遇到我的车还好，万一遇到一个救护车怎么办？车都开不过去。病人还抢救呢，小春，你说你是不是有路怒症啊？一路上你这么骂骂咧咧的，你就是有路怒症，要不就是心里有疾病。就你这么开，什么时候能到啊？到了人家也早就散了。你忙你的去吧，人家就催我好几次了，忙走了啊！快快快！喂，芳，你赶紧过来接我。经理，这都三点了。知道了。人来了，快快快快！快哎呀，我的亲，你可算来了，这都几点了呀？你说我们这么多人等您两个小时，你也太不守时了。姐，不好意思，你没事吧？我是刚找了一大圈没找着。行了行了，你赶紧换衣服吧。赞助的衣服我们要5点之前送回去，你要抓紧点。这个可以帮我换一件吗？好，再打一件。你的衣服是，就是有不是这么露的吗？这个没有不露的。那我就只能穿这个了。对呀，江太太，衣服是您一早之前就确认好的，而且上次拍摄就是穿的这件，怎么今天突然又不行了呢？我们现在一时半会儿也给您弄不到其他衣服了。您看我们这么多人都等那么长时间了，是不是？那行吧。
谢谢。姐姐身上没有这个伤疤，我怎么出去肯定得露馅。哎呦我的天哪，你可换出来了。哎，你这什么造型啊？披肩是哪来的？那个我今天有点着凉了，有点冷，我就在柜子里找了个披肩披上了。但是这样你会抢了我们首饰的风头啊！今天我们主打的是首饰啊。嗯，那这样。他说他着凉了，要是他的身体不舒服的话，估计今天的拍摄也很不顺畅。那好吧，好吧，那就换件素色的，我只能妥协到这个地步了。嗯，谢谢。怎么样？我是不是可以改行做你的经纪人？我觉得你还是当董事长有潜力。别，大家别拍，别拍，别拍，快看嘛！谢谢。进去换披肩吧。你也真是的，白带你去看秀了，在会场学的那些装模作样的劲儿去哪儿了？我就不是干这块料，你看那个镜头，我就肚子疼，想上厕所。快快，叫你吗？不是，不认识。哎呀，我肚子疼，快带我去厕所吧。去厕所？哎，王阿姨。的功夫不见人了，怎么了？啊，刚刚看到一个认识的人，一转眼就不见了。谁啊？阿姨。啊，谢谢，给你。他明明就是小智，是不是？我也觉得像。小智是谁啊？没谁，一个朋友。博儿，再带我们四处转转吧。好，这边。哎，好。怎么办呀？王院长怎么会来呢？肯定是那个陈明生，肯定是他来怀疑我。不行不行，我要让陈明生看到我现在这个样子，他肯定就知道我是霍芝了。怎么办？银素，你怎么样了？我没事啊，那个就是有点紧张。你要不帮我买杯咖啡吧？没问题，我这就去。你在里面稍微平复一下情绪啊，别着急。哎，哎，这就拍广告，我们去看看，不会影响他们吧？怎么会呢？他们要是不高兴的话，我就把他们都轰了。别忘了，这是我的房子。来了，师傅们都准备好了。哎，来吧。来来来，这不是霍芝吗？哎，我。王阿姨，先等等，现在还不能确认。好，就这啊。好，准备。哎，来，开始。哎，好。漂亮。哎，开始。好，换个姿势。虽然长得很像。好。但我觉得这不是霍芝，我从来没看见过他这个样子。好，这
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好，太棒了，是吧？也许是呢。人总是会变的呀。好，开始。哎，对。好，带走。哎，好。这个人不是霍之，霍之背后有个大长疤。萧雅当时还替霍之去整形院咨询过，医生都说没办法解决。这个人不是霍之。五二。哎。哥，你怎么过来了？这话应该我问你哥。我自己的房子，我看着点不行啊。江总，不干博的事，是我王阿姨想买这区的房子，所以带她来看看。但是这样，你看看朋友要买房子，应该多找几个楼盘让他们参考嘛，对吧？这样，阿姨，您留一个我的联系方式，我也留一个您的，到时候我让秘书找到楼盘的信息发给你。如果您看得好的话，我给您打折。哎呦，那太谢谢您了。我哥是江氏集团董事长，打个折对他来说小 case。好，没礼貌。这是我的名片。谢谢。姐，怎么办呀？我这出了点状况，你快来帮帮我。可以了吗？今天就到这儿吧。好嘞。辛苦了，不错啊，不错。不，您是幼儿园的园长。哦，对。王阿姨啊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该走了。行，你们先逛。走了啊，拜拜。走了，拜拜。谁呀？还能有谁呀？我。我跟你说啊。我就猜就是这个陈岭生捣的鬼，我刚拍照的时候就看他跟王院长一直在那嘀嘀咕咕的，还好我聪明，我就故意给他露背看，总算是糊弄过去了。吓死我了，幸亏你来得及时，我就猜你肯定有麻烦，所以一早就在这转悠，没想到你真有问题。那他们没有发现什么不对劲儿吧？应该没有吧。我刚拍的时候故意表现得生涩了一点，而且拍完立马就进来了，没给任何人接触我的机会。这次总算是糊弄过去了。那就好。对不起啊，姐，我又差点给你惹麻烦。你也别这么说，姐，谢谢你，都是为了我跟孩子。不过陈岭生啊，你一定得想个办法，这种事绝对不能再发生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了，放心吧。来了，班长，你去哪儿了？也不跟我说，害得我到处找你。哦，我穿那身衣服不太舒服，我就把它换下来了。哦，哎，咖啡。啊，谢谢。以前阿姨都勤于做，只是不把我们这些人放在眼里。现在看来啊，连老公都不当回事儿。就是，吃到手的阿牌还嫌衣服太暴露不肯穿，他之前拍的可比这尺度大多了。就是，装什么青春啊？他怎么能那么说秦英素？我得给他说清楚。哎，说什么？我要跟他说我没有无故吃到，更没有耍大牌。姐，那个衣服我是有苦衷。算了。不跟这种人一般见识了啊！可他们不能这么不负责的说起，班长，说我，他们惹到你了是吧？哎，你干嘛去？打他！哎，行，这事就能这么算了吗？算了吧，那就算了吧。却也心酸。
不得放、哦、落叶离开北风以后，也别太伤感太悲观，相信让我们成长，不算傻。